虽然在亚诺尔隆德，不死人遇到的只是王女的幻影，但不管怎样，被选为葛洪王后继者的不死人英雄，还是拿到了王的灵魂容器。正如阳光公主所说，在看到不死人获得王器后，世界大蛇弗拉姆特提供了帮助，让不死人把王器放上迎接葛文大王后继者神谕的台座上后，告诉了不死人下一步需要去分别获得无灵的白龙西斯、牧王黎特、伊扎利斯魔女以及小龙德四王的灵魂，才能打开通往出火的大门。然后按照葛文大王的要求，由继任者以葛文王的名义完成传火，以延续火的时代。然而，不死人在这里并不是只有一条路可以选择。藏身于小龙德遗迹的黑暗大蛇卡斯也同样需要王器与不死人的协助，但他提供的选择并不是传火，而是灭火。表面上看，世界大蛇代表了光明与众神，而黑暗大蛇代表了黑暗与矮人，也同时都代表了不死人的未来。但无论不死人要选择走哪条路，现在都必须先去获得王之灵魂。然而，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毕竟这些手持王之灵魂的神们，都是曾参与远古时代与古龙的战争并取得了胜利，又或是已堕入深渊的昔日之王，个个都不是好惹的。离传火祭祀场最近的地下墓地，或许应该是不死人的第一选择。毕竟在之前，来自索尔隆德的雷雅和他的同伴的队伍已经去探索地下墓地了。正如之前安德烈告诉我们的，地下墓地的骷髅需要用神圣武器才能彻底杀死。当然，不死人还是可以选择找到并杀死那些唤起骷髅的死灵法师，效果也一样。深入地下墓地的过程中，不死人会遇到值得信赖的帕奇。之前在传火祭祀场，金闪闪罗德里克曾说过，帕奇不值得信赖，他只是一个无耻的骗子。事实也确实如此，帕奇一直都尝试通过欺骗杀死不死人，每次奸计被识破，他只会通过小恩小惠祈求不死人的原谅，只字不提他犯下的谋杀罪。在地下墓地的底层，不死人会发现已成为骷髅的铁匠，但他的头盔告诉不死人，这个人并不简单。地下墓地的骸骨铁匠巴摩斯的头盔似乎有混入黄金制作而成，整体抵御力颇强，这可能是古代王族的物品。但是知道来龙去脉的巴莫斯已经丧命，真相没有人知道。但这名铁匠过于傲娇，对于自己的过去闭口不提，而只沉迷于工作，使得他的身份特别神秘。墓地的更深处，巨大的棺材中藏有看起来非常唬人的三人施术师，他是盗取牧王魔力的施术师，目前是地下墓地的主人，也被称为三贴家族。虽然有三头六臂，但似乎他现在已经无法对不死人造成任何的威胁。他掉落的助火秘法，正是之前雷雅和他的同伴尝试在地下墓地寻找的物品，也是不死人最终使命所需之物。以助火方式来兴旺萤火，以得到更多元素的秘法，此为圣职的传承中秘密流传的手法。但仪式本身是所有不死人全都办得到的。不过，人要等到成为不死人后，人性才开始有其用途吗？但为什么这种重要的物品会由这么弱的三贴家族所持有呢？三贴与尼特关系非常密切，在地下墓地随处可见三贴的雕像，同时在尼特的棺材旁边也能看到一个空棺材，或许那是属于这个三贴的。这也说明这个三贴的职位或许仅次于尼特，比不死人在后面遇到的普通三贴职位要高，这或许为他盗取尼特的力量创造了机会。在偷取死亡力量的同时，三贴也偷取了来自尼特的助火秘法。这说明尼特其实已经找到了延续火时代的方法来支持葛温，但需要不死人持续的牺牲自己，而每一次死亡对于尼特来说都是好事，他正是管理死亡的。而这也是为什么白教的教义要求他们的不死人来获取助火秘法牺牲自己。白教的高层利用人们对于葛温的信仰来牺牲自己，让火得以延续，这样葛温与尼特两人就形成了一个正循环，葛温继续统治火，尼特继续统治死亡，两人通过不死人的牺牲达到各自的目的。不死人在与三贴的战斗中会得到来自白教的圣骑士李罗伊的协助，但同时不死人会在前往尼特不死战门口的路上也遇到他的入侵。这说明白教在帮助尼特寻找助火秘法的同时保护尼特，他们就是一伙的。于是我们可以回到第二集我们提出的那个观点，无论其何其温馨，何其美丽，谎言不过是谎言。但这时，不死人在地下的旅程还未结束。地下墓地的更深处是伸手不见六指的巨人墓地，因为牧王尼特的死亡冷领域会吞噬一般的光，不死人除了举灯前行以外，只能想办法让自己变聪明一点，可以学点魔法。
除了可以看到不远处的伊扎利斯遗迹外，不死人还在巨人墓地遇到了之前在传火祭祀场碰到了来自索尔隆德的雷亚，但他的两个同伴此时已经变成了活尸。奇怪的是，本该随行的佩德鲁斯并没有和他们在一起。但不管怎样，雷亚被不死人所救，虽然他没能找到助火秘法，但还是安全地回到了不死教区。如果在传火祭祀场再次碰到帕奇，他同样会警告不死人，你知道冒牌的圣职佩特鲁斯这个人吗？那家伙根本就是狗屎，你可别被他貌似善人的外表所蒙骗了。当不死人去见佩特鲁斯时，他还是会假惺惺地说关心雷亚的安危，然而回到不死教区的雷亚说出了事情的真相。当时在文斯和尼克被一名叫做帕奇的男子撞入陷阱，双双变成游魂的时候，我和我的祈祷完全派不上用场。我是个既无力又愚蠢的人，但我却没有自觉，反而连累了他们。说不定以前佩德鲁斯就观察过我，知道我那么没用，才会抛下我不管，一个人逃走吧。这样我也怪不得别人。这时如果不死人不先动手的话，佩德鲁斯会潜入教堂杀掉雷亚。如果不死人先干掉了佩德鲁斯，并买走了雷亚的所有祷告，虽然雷亚现在保住了性命，但随后他会被身后的六眼传道士捉走，最终不死人也没人拯救他。如果我变成了活尸，请帮我了断此生，我求你了。不死人满足了他这个愿望。最后不死人站到了牧王尼特的面前，看起来他沾染了人性，这也从侧面说明尼特的目标就是通过助火秘法的谎言吸引尽可能多的不死人前赴后继的送死，从而帮助葛温打压人类。但最终掌管死亡的初始使者还是死在了天选之人的手上。他手上的王之灵魂虽然大部分都献给了死亡，但仍然足以注入王气。许多年以后，米勒法尼特和费林特们还会用牧王尼特教给他们的技能继续承担着管理死亡的工作。米勒法尼特用歌声来安慰被死亡与黑暗禁锢的人，而费尼特们则保护他们安然入睡。之后再回到亚诺尔隆德，不死人闯入了由钢铁野猪镇守的武林白龙西斯所在的公爵书库。他处于王城的高处，甚至可以从大书库眺望到不死教区。大书库正如他的名字所代表的含义，这里就是一个大的图书馆，有大量宝贵的藏书，相信绝大部分与魔法有关。对于像西斯这样的疯狂追求永生的求知者而言，大书库无疑是像天堂一样的地方。同样，这个说法也适用于不死人在塞恩古城救出的大帽子卢根。当不死人第一次遇到白龙西斯时，所有的进攻手段对于西斯都是无效的。这样无敌的存在，或许说明西斯已经掌握了不朽的秘密，他成功地把自己变成了不朽古龙一样的存在。被击倒的不死人再次苏醒过来的时候，发现已身处牢房中，原本满载着许多宝贵藏书的书库塔已随着西斯的疯狂而成为了一座监狱，并由完全不在意书之价值的蛇人担任狱卒，以防止有人越狱。这里不仅有被西斯抓来做实验的圣女，还有代替西斯眼睛的传道士，他们的存在意味着现在的白龙西斯已经瞎了。西斯虽然如愿得到了永生，但却疯了也瞎了，这也是一种宫崎英高式的讽刺。但凡魂游戏中追求不朽的都没有什么好下场。在公爵书库塔底部，过去曾囚禁过许多圣女的大牢现已变得空荡荡，仅关着那些重要的囚犯。在眼前这个有着大量实验产物蠢动的场所中，相信一般人应该很难长时间保持理智吧。这些曾被囚禁的圣女都已变成了蓝色的章鱼头，大部分已失去了理智，会攻击他们所看到的不死人，只剩一两个躲在角落里哭泣。从他们身上掉落的阳光疗愈与阳光滋润祷告来看，他们应该都是在侍奉阳光公主的圣女。而当这些圣女变成不死人后，就会像之前的雷亚那样来到罗德兰完成不死人的巡礼，然而一旦不小心，就会被藏在不死教区的六眼传道者捉来给西斯做实验，最终成为活尸被不死人了结。大帽子罗根也来到了公爵书库，正如前面所说，这里是他的天堂。但不死人见到他时，他和之前在山谷城遇到他时也一样被捕了，估计他也和西斯动手了，也没打过。然而获救的大帽子罗根给予了不死人很大的帮助，他在大书库深处向不死人揭示了西斯不朽的秘密。我想如果你也和他交过手并遭到囚禁的话，应该就能了解那种能力不同于我们，是货真价实的不死，伤口立刻就会痊愈，所以也不会受到致命伤，绝对不会死亡。那似乎是西斯背叛了古龙所取得的秘宝原始结晶的效果，所以说如果不先破坏原始结晶的话，
就绝对无法伤到西斯分毫，而原始结晶便放在这个书库的中庭结晶森林里头。于是不死人有了进一步前进的方向，去破坏原始结晶，然后杀掉西斯，获得他芬德的王的灵魂。但这时大帽子罗根对于西斯的评价不仅让不死人有些担忧。话说回来，这座书库里的藏书真是不得了，根本是杰出的智慧与一心研究积累的成果化成了知识结晶。虽然那也许正是西斯偏执产生的结果，但即便如此，人是无比美妙并深具价值的东西。我对白龙只有感到崇拜，无法投以负面情感。罗根的这番话已经表明他会因追求西斯留下的结晶魔法而最终走上一条不归路，甚至当不死人想去多说几句，他就会开始骂人，走开，不要打搅我的研究。无论他在公爵书库里学到了什么，太多的知识已经把他逼疯了。当不死人再次遇到罗根时，他脱光了衣服与不死人战斗，已经和西斯一样完全疯掉了。西斯因为研究不朽而疯掉，罗根因为研究诞生自不朽研究的魔法而疯掉，都是悲剧收场。不过现在不死人的任务是继续前进，在路上遇到了一位来自卡塔尼娜的女洋葱骑士，她是不死人曾帮助过的杰克麦雅的女儿，只是目前还不清楚她为什么会来到公爵书库寻找她的父亲。继续前进的不死人会在水晶洞窟发现更多的水晶巨人和月光蝶。值得注意的是，在峡峰森林也能遇到同样的水晶巨人，那里曾经是乌拉席路的所在地。这是否说明西斯是有打算开始研究乌拉席路的魔法了呢？可惜他现在已经疯了，无法知道真相如何。最终在洞窟的深处，不死人发现了西斯的秘宝原始结晶，这正是让西斯能获得与古龙龙鳞所提供的不朽一样的永生能力。他因生而无灵，无法不朽而选择背叛古龙，通过长时间的研究最终获得与古龙一样的不朽。但这有用吗？根据大帽子罗根的建议，不死人首先破坏了原始结晶，斩断了不死。飞奔而来的西斯暴怒，但已无能为力，先后丢掉了尾巴化成的月光大剑和自己不再不朽的生命。作为魔法始祖的西斯，在研究不朽的同时，不忘创造诸如灵魂剑的魔法帮助屠杀仅存的古龙，可见其怨念之深。这或许也解释了为何比海姆的魔法学院要叫做龙学院，或许该叫屠龙学院才更准确。成功挑战不朽古龙武林西斯的不死人，最终获得了他从葛温那里芬德的王的灵魂。